普通人哇，好漂亮的大白菜！高考生，我的地皮正在疯狂长出血漏。受了台风白海豚影响，钱塘江江滩上浮现出了大地流沙画，变化了形状，千奇百态，时而像一片凋零的树叶，时而又像一根舒展开的羽毛。而这样特殊的地貌有一个独特的名称，那就是叫做潮汐树。台风带来的水势变化，浪涨潮时携带的泥沙缓慢展开，流速慢主要以淤积为主，随后将流沙慢慢的抹平。落潮时，积水顺势汇流冲刷泥土，侵蚀勾勒出一道道沟壑，于是分出众多棵潮汐树。但是这种景观留存时间不长，遇到涨潮时又会慢慢被潮水抹去，下次落潮时又形成了新的纹理。果然，大自然鬼斧神工一直都是那么叹为观止啊！